出租车把轻轨超了，重庆黄色法拉利再次火出圈。根据新华社每日电讯的报道，近日重庆出租车与轻轨同框较量的视频冲上热搜了。在视频中间，只见黄色的出租车一路遥遥领先，接连把轻轨甩在身后，引得网友们直呼：我请问重庆的出租车司机都是退役的赛车手吗？明明是台普通的车，怎么给开出了个 F1 的气质呢？还有网友说，重庆出租车又叫图二车，有一次去机场看错了出发时间，坐地铁我是肯定来不及了，还遇上了晚高峰，出门我就拦了个图二车，特意叮嘱师傅，你开快点。你猜怎么着？1个小时的车程啊，我仅半个小时我就抵达了。难怪网友们都调侃，起步5000转，乘客下车满头汗，你要是一路再叫唤，我很怕司机的油门被踩断。不是地图导航精度不够高，而是重庆出租车司机的技术独领风骚。黄色法拉利其实开的一点都不快，就是飞的有点太低了。咱们就说，不愧是重庆特色交通工具，让你享受平民的价格，跑车般的速度与激情。我听说每次坐出租车都要一直念，师傅，其实我们不赶时间。有没有重庆的朋友们告诉我，这是不是真的呀？